掌柜的，找个地方躲好了。司空长风，你小心。哎，哎，小老板，怎么才回来？这是去哪儿了？我还要跟你买酒呢。哎，实在不巧啊，酒都卖光了，改日吧。改日？ 改日可就没有机会了。没机会的是你，哎，看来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十五，今日必有一战了。掌柜的，找个地方躲好了。司空长风，你小心。哎，哎。 真是无名之辈！我从小未见过父母，吃百家饭长大，睡破寺庙而活，未曾有过姓氏，更无人给过姓名。不过生来空空，去也空空，也是不错。我给自己取姓司空，也愿化作长风，一去不归。 空，长风。 哟， 原来这才是正主啊！原来你们是一伙的，我们素昧平生，又毫无过节。我还给你们喝了一盏我的好酒，你们为什么杀我？ 总不能是嫌我的酒太贵了吧？怪就怪你开店选错了地方吧？玩戏了吧？生命是很珍贵的东西，每个人都只有一次，我们并没有权利随他去剥夺别人的生命啊！白痴！你说什么？掌柜的，你还没听明白吗？顾府已经被这帮家伙包围了，咱们碍着他们的事儿了。说你白痴没错，你竟然想着和这样的人讲道理。